注意看，这两位小朋友往白色的杯子里面倒了满满的一杯水，但下一刻杯子里面的水竟然神奇的消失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其实杯子里面的水已经凝固了，因为在杯子里面提前放了这个魔术凝固粉。当水倒进杯子之后，水就会瞬间凝固在杯子的底部。接下来，这位小朋友又拿出一个奇怪的盒子，在盒子的内部有一颗五彩斑斓的黑头子。只见小男孩轻轻地摇晃一下这个盒子，刚才的黑头子却爆炸成了七彩的小头子。那么，这个神奇的魔术到底又是怎么做到的？接下来，这位小朋友又来给大家教学一下。其实，刚才看到的五彩斑斓的黑头子是一个空壳，把这些七彩的小头子放在这个空壳里面。当头子抛起来的时候，黑头子就会被吸在盖子上面，奇迹就发生了。你学会了吗？